好的，欢迎回到 Guess 的看一期少一期的玩具评测视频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激流用多赖吧。没错，就是假面骑士 Geats 里面松冈配音的最终 BOSS 变身的时候使用的腰带。还是按照惯例，我们先来快速看一下包装。正面、左边、右边、上面、下面、背面。那么因为是一款 PB 限定的产品，所以盒子的四面都没有印玩法说明。想看说明书的话呢，就扫包装上面的二维码，里面有一份完整的网络说明。然后这次的 PB 限定产品呢，是有给到一个运输箱的。当然，这个运输箱呢，并不是所有 PB 限定产品都有的哈，有些有，有些没有，都是正常的。那么外包装介绍呢，先到这里，我们就把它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。那么打开之后，内容物一共就是这么多：腰带的带子，还有背扣部分，一个卡片收纳盒卡片可以直接抽出来，依然还是没有任何的涂装，塑料成型色。卡片方面呢，也没有什么特别好介绍的，正面是一个贴纸，背面会有一些金色的涂装，卡片尺寸也跟之前的这些志愿者卡片是一样的。然后就是腰带本体，正面所有的这个香槟金还有红色全部都是涂装，其他地方黑色，包括侧面的这个带子，还有这个放带扣的地方，全部都是塑料成型色了。这个地方的颜色跟剧中还是有差别的哈。顶部指纹识别的地方做了一个一印，背后电池仓底部按钮按住划开，里面需要自己装3节5号电池。大家也一眼就可以看出来它就是之前 Vision 多赖吧的一个换色而已，而且呢是阉割了中间的这个 LED 显示屏哈。不过这次腰带它的发光效果也是比较好玩的哈，我们一会儿来看一下。刚拿出来的时候呢，正面会有一层这个保护膜，我们直接给它撕掉。安装方式跟之前这个 Vision 多赖吧是一样的。这样子的话，就完成了一个腰带的组装。侧面放带扣的地方，可以直接把带扣这样的竖着插进去。插进去之后直接拔是拔不下来的，按住上面的按钮可以解锁把它拔下来。这次的腰带呢，一共是有3个模式我们先来听一下第一个模式，Ligado模式就是那个爱用甩棍的管理员变身的模式我们直接打开开关。可以看到中间呢是会有一颗灯珠的，正面非常的亮完全就是一面镜子。这个反光没有什么办法解决大家这期视频就将就的看一下哈。那么开机之后我们先不要着急的变身哈，我们直接看到它侧面按动这边这颗按钮可以触发台词。我们看到说明书这边变身前一共是有17句台词，在变身的时候按动这个按钮会有变身的台词，然后变身之后又会有3句不同的台词，也就是说这个模式下一共有21句台词。然后我们按动顶部的这个指纹按钮可以触发变身待机音。在这个状态下呢，我们再按动侧面的这个台词按钮变身的台词，把卡片拿出来直接刷卡。这个刷卡其实还是可能会有一些不灵敏的这个跟 Vision 多赖吧一样是个通病了。变身完成之后，按动台词按钮，3句不一样的台词。变身之后，按动顶部的指纹按钮，就是时间加速。这个你不管按几次，音效都是一样的变身之后可以触发的必杀一共是2个，刷1次卡和快速刷2次卡。我们来试一下好，以上呢就是这个 Ligado 模式的全部玩法了。它侧面呢跟其他带扣进行联动的这个插槽，在3个模式下它的音效都是完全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先把3个模式演示完，最后再来演示这个插槽的玩法。然后变身之后什么东西都不操作你放置1分钟的话呢，它会自动解除变身，并且有一个解除变身的音效。就是这么一个感觉。这个时候再操作的话呢，就是变身待机音。这个操作在3个模式下都是一样的我们之后就不再继续演示了。好，开关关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演示第2个模式 Ligado Omega 模式需要先把开关关掉，然后呢长按侧面的这颗按钮，按住的同时打开开关。可以看到它中间这个灯的颜色会变化
在这个模式下，如果你想要触发台词，就不是按侧面的这颗按钮了，而是按顶部的这个指纹按钮。人類諸君、己の幸せを願うならば、その手で叶えてみせよ。会有这个松冈的台词啊，非常好听。終幕のデザイアグランプリを始めよ。オーディエンス諸君、我々の意志は一つ。そんなバカな。这个模式下，变身前台词只有4句，变身待机音有一个变身台词，然后变身之后的台词比较多啊，一共有10句，一共就是15句台词。这个模式要触发变身待机音的话呢，就不是按上面的按钮了，现在上面的按钮是台词啊，我们按侧面的这一颗。变身待机音的时候，按顶部的指纹按钮啊，有一个变身台词。刷卡变身。变身完成之后，按指纹按钮就是变身之后的台词。然后按侧面这颗按钮会有一个时间加速和时间倒流的音效。按一下是加速，快速按2下是倒流。直接刷卡可以触发必杀技，一样是2个必杀技哈，刷1次刷2次。那么以上呢就是这个最终 BOSS 啊Ligado Omega 模式的全部玩法了。把开关关掉，来看一下第3个模式。第3个模式是在外传里面登场的啊，有这么样一个长得很像1号配色的哈，这个是假面骑士 Geza 的形态啊 ，Geza Zero 这个腰带呢同样是有收录它的变身音效的。要进入这个模式的话呢，我们首先啊需要刷卡，看到刷卡槽的这一个触发按钮没有？我们在关机状态下把它一直触发，啊就是刷卡一直卡在这里就可以了。在这个状态下，我们来打开开关。我们看到这个灯是蓝绿色的，就是进入了 Geza Zero 模式。当然啊，因为它这个刷卡的地方呢，并没有非常灵敏啊，所以如果你像我刚才那样操作呢，是有一定的概率它识别不到你触发这个按钮的。所以我个人呢，还是推荐你拿一个小的什么牙签呐、螺丝刀之类的东西，直接这样伸进去，把这个按钮给堵住，这样自己也是可以看到哈，这个按钮被触发了，这样子的触发概率会高一些。那么进入这个模式之后呢，它就没有台词了啊，你按侧面的按钮也是没有什么特殊音效的，我们直接按顶部的按钮进入变身待机音。这个时候按侧面按钮也是没有变身音效的哈，根本没有收录台词这个模式。刷卡变身。变身完成之后依然没有台词，然后按顶部的按钮有一个特殊攻击。一共就这一个音效哈，按指示的一样的。必杀技还是2个，刷1下和刷2下。好，这个模式下玩法就是这么多了。那么目前为止呢，3个模式的全部音效我们就已经全部听完了。我们来讲一下啊，侧面的这一个代扣识别槽啊，它跟其他代扣的联动玩法。首先一开始也说过了，不管是哪个模式，触发的音效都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就随便选一个模式哈，继续在这个Geza Zero模式就好了。然后操作方式呢，也跟 V 中多莱瓦一样，把代扣放进去触发就可以了。
触发2次的话，音效也是一样的哈。插着带扣的情况下呢，按其他的按钮也是触发对应的音效而已啊。一个带扣能够触发的音效就1种哈，这个是小带扣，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大带扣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光效是会变的。这个马克2、马克3应该都是有正常识别的。但是像马克9啊、武神之刃这种，它带扣识别码因为都是一样的，所以触发的音效应该也都一样。都会是 Great 哈。好，然后这个腰带的重头戏来了哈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传说骑士的带扣音效，像这个 Kabuto。它触发的呢，居然是这个骑士的最终形态的变身音效。再来试一下其他的啊，像是这个 W。当然，它这个最终形态的音效收录的也并不是非常的齐哈，音效都短短的。然后这些传说骑士联动这个腰带音啊，我会放到另外一个视频里面，应该会跟这期测评视频差不多时间放出来哈。大家看完这期视频，另外一期视频应该就出来了，大家可以去那边看一下。最后呢，我们来试一下Geats这边几个比较特殊的带扣哈。主骑的带扣音效肯定是有收录的，那Levi's的这几个副骑的带扣呢，包括像这边还有一个超级战队的带扣哈。Levi's 这几个副骑的音效，它的最终形态也是有收录进去的。再来听 Demons， 来试一下这个超级战队啊，虫王战队。然后这2天还有发售一个 Geats 的带扣哈，这个呢我并没有入手，这边呢拿这个万能带扣捏了一个出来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最后来说一下这个购买建议哈。首先可能会有一些朋友担心，因为它跟鼻中诺莱瓦的模型是差不多的，所以在定位上面会有一些重复冲突的地方哈。但实际上呢，个人整体把玩下来啊，整体游玩起来的体验还是非常不一样的。鼻中诺莱瓦的话呢，主要就是看一下中间的 LED 灯，而这次的吉利欧多莱瓦呢，阉割了中间 LED 屏幕啊，用了一个镜子反射，再加上 LED 彩色灯光的感觉。2个腰带在把玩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视觉观感是完全不一样的。然后这次吉利欧多莱瓦呢，3个模式玩法操作上面会稍微有一些不同，而且前2个模式都是有台词听的啊，之前鼻中诺莱瓦是没有台词的，还收了这些传说骑士带扣的最终形态音效哈。虽然这个音效短短的啊，如果你喜欢松冈的声音，也比较喜欢这个骑士在剧中的表现的话呢，完全是可以考虑入手这一款腰带的。好，那么录制视频不易啊，最后求大家来一个3连加关注，我是 Ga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人類諸君、己の幸せを願うならば、その手で叶えてみせよ。アクセス。変身。